究竟发落谁家呢？是的，那么赶快让我们揭晓今天晚上接下来的三个特别奖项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我哋颁奖啦。首先我哋要颁发仙尼亚优美体态奖，有请颁奖嘉宾仙尼亚美容健美集团院长袁秋平女士。仙尼亚优美体态奖得奖系七号丹佩尔 Gloria， 恭喜七号 Gloria， 恭喜晒，获得了我们今天晚上颁发的第三个特别奖项仙尼亚优美体态奖。哇，我看到那边七号的粉丝真的是非常激动、哦，非常高兴啊！哇，再多一点鼓舞声给我们的 Gloria 好不好？亦都系 Gloria 第一个奖项。谢谢，恭喜晒 Gloria。好，好，让我们再次恭喜 Gloria， 也非常的感谢我们的颁奖嘉宾袁无秋平女士，谢谢。Thank you， thank you， 谢谢 ，thank you， Joanna。